秋天润肺美肤剂，我们来全年找几种对肺好的食物。走，干咳要吃大水梨。我们中医说，热咳要吃白萝卜。好，然后来找2,000 years later. 冷咳要吃白胡椒。这个内伤咳嗽杏仁茶，这很好喝。真的我没喝过，可以回去喝。